在台北县一家火锅店现在推出吃牛肉比赛，一分钟内看谁吃的最多，同桌的餐费就能够全免了。这也让参赛者无不卯足全力拼下去，而最后冠军是有一名大学生获得，这也让同桌的十名同学都能够免费吃到晚餐，这样一口气是省了4000多块。5、4、3、2、1，开始！加油！主持人一声令下，参赛者拿起筷子，一口接一口，要把手上的一大盘牛肉全部吞下肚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现场观众，我们一起为他们掌声加油！加油！一分钟之内要解决10盘牛肉的分量可不简单，实在太撑了，参赛者吃到手频频发抖。3、2、1。狼吞虎咽不顾吃相，结果终于出炉，第一名就是这位同学。尽管吃到眼泪都快流出来，不过想到一整桌的餐费可以全免，还是让他大呼值得。这样一次吃过这么多肉吗？没有，我这辈子没有这样吃过。然后现在感觉怎么样？还蛮饱的。争取到全桌免费，同学都把他当成英雄，热烈欢迎。你觉得今天这样对他来说还是小 case？ 对对对，我希望有更大的比赛可以找他参加。他应该可以吃到10盘吧？为台湾争光。其他落败的选手虽然没办法获得免费的晚餐，不过吃到那么多牛肉也相当过瘾。中天新闻吕嘉贤台北采访报道。